哎呀，冬天不是一年的结束，而是大地在厚厚的雪被下，悄悄地做了一个有关于春天的梦。一场大雪过后，世界仿佛按下了静音键，什么城市的棱角呀，大地的沟壑呀，人间的褶皱，都被温柔地抚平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内蒙古下雪的日子，时间过得很慢，特别适合围着炉子喝茶，也更加适合吃麻辣羊蝎子。你看，公主加火。这刀太不听指挥了，换技巧。加入山泉水。爷爷，水给你加好了，给我做个麻辣的吧。酱香的也挺好吃的。什么酱香的麻辣的，我都满足你。好嘞。还下锅焯水，帮你。哎呀！我们草原溜的羊，一锅清水，一把盐，一根葱，煮出来是最好吃的。焯好水，捞出来。大六，烤香盐5加下锅。再来个麻辣的，好锅外加入山泉水。再来一锅酱香的，羊骨架下锅。内蒙古山泉水，好嘞。加上家乡的大粒盐。大姐，哇，这香味儿都出来了。对，软烂脱骨，脱骨了。不过，快上桌吃一把，我去给你盛酱香的。酱香羊骨架来了，还是辣的，看着有食欲哈。喝奶茶赶紧吃吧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好嘞，挑块大的。好吃不过贴骨肉呀！看看这骨头，好吃。这麻辣的入味了啊，姐。够辣吧？辣辣乎乎的，根本停不下来。这大冷天配上这辣乎乎的羊骨架啊，解馋解乏又冒汗。这个是好东西啊！没治了，这香味直冲天灵盖。这贴骨肉呀，就得吃得干干净净。简简单单吃个羊冷骨，要是幸福的一天。